Hello， 大家好，今天这期视频来跟大家分享 BNB， 也就是币安交易所他们自己发行的币，现在已经是 Binance Smart Chain 上面的原生代币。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可以让这个币在一轮牛市中涨了6倍多 ？BNB 跟其他交易所发行的币呢又有什么不一样？凭什么他们可以有这样的市值，成为目前全球第5大币？而且最近呢还一度超过了 XRP 跟 USDT。那在步入正题之前，我们要先讲这期视频的目的绝对不是要去推广 BNB， 或者说建议你去购买 BNB。大家如果有看我之前的视频的话呢，应该知道我自己其实并不太关注 BNB， 但是因为之前有人在网络上面分享，加上呢平台币本身就很少有人去聊，因为大家普遍对于平台币的认知呢，它就是一个极度中心化的币。但是 BNB 其实它是一个完整的生态系统，加上它确实是蛮强的，尤其是这一轮牛市的表现，所以我觉得可以做这期视频，让大家一口气了解什么是 BNB， 还有它背后发展的逻辑。好了，那么要讲 BNB 这个币呢，我们当然要回到2017年币安刚成立的时候，那个时候 CZ 为了要筹备创立交易所的资金，它发行了 BNB。BNB 呢是在以太坊区块链上面以 ERC20 代币的形式推出的。那个时候币安刚成立，还没有现在的 BNB， 还没有现在的币安 Smart Chain， 所以 CZ 当时就选择用最成熟、最方便发行 token 的以太坊上面来发 BNB。当时 CZ 呢在 ICO 的时候，一共发行了2亿颗的 BNB， 后来成功帮币安募集了1500万美元的启动资金。当时 BNB 的发行价格呢是 0.1亿美元，也就是现在目前我们看到 BNB 的市值大概1万倍。那当初发行这个 BNB 的主要用途呢，其实就是可以让用户使用 BNB 来支付交易手续费，获得一个折扣，并没有什么其他的功能。那之后随着币安交易所慢慢成为全世界最大的交易所， BNB 这个代币呢在2019年进行了一次非常重要的升级，他们把 BNB 从以太坊网络呢迁移到了币安他们支持的区块链，叫做币安链 Finance Chain 上面。那从这次之后的 BNB 呢就不再是以太坊上面的代币了，而成为了整个公链的原生资产，可以用来支付网络的手续费。那之前老一辈的人应该都知道，在2020年呢是整个 DeFi 生态链大爆发的时代，那个时候以太坊大概从200-300块钱一路飙升到4000多甚至5000块钱，但也因为这样，大家开始意识到了以太坊网络的问题。那个时候因为高昂的手续费还有网络拥堵的问题，很多项目也开始寻找了其他公链去发行。我记得那个时候在转以太的时候，曾经付过80-90U 的以太 gas 费，所以那个时候基本上就是用不了。那 BNB 链呢就是在那个时候抓住了这个机会，他们在2020年9月推出了跟币安链平行的币安智能链 Binance Smart Chain，也就是现在的 BNB 智能链，简称 BSC。 它的特点就是兼容以太坊的虚拟机，想让开发者呢可以轻松的把以太坊上面的应用程序迁移到 BSC 上面，然后可以享受更快的交易速度跟更低的交易成本。所以 BNB 在这之后不仅是币安链的代币，也成为了 BSC 生态系统的核心，用来支付 gas 费、参与质押，还可以在不同的去中心化 DApp 里面去使用。那我刚才讲的这些可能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但是对于币圈的新手来说有可能就没有听懂。那我就再用一个最简单的方式来比喻好了，我们可以把币安想象成是一个大型的商场。一开始他们发行这个 BNB 呢，主要是用来当消费的折扣券，你在商场里面买东西消费 BNB 的话就可以打折。后来这个商场越做越大，然后 CZ 就想说，为什么我要一直用别人的支付，也就是以太坊，然后每次客人消费的话呢，我们就要支付他们这个 gas 费、手续费，不如我自己来支持一个以 BNB 为核心的公链。那之后呢，商场旁边就发展起来了一整个科技园区，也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币安智能链 BSC。 这里面有游戏公司、金融公司、FT 工作室，各种应用呢都可以进驻，然后这些公司要在这个园区里面做转账、发薪水，也都是用 BNB 来支付。那差不多就这个概念了，也就是我刚一开始讲的 BNB 呢，他们现在是一个完整的生态系统，就像是一整个城市运转的燃料，可以用来交手续费、gas 费，也可以用来投资项目去做抵押、做 staking， 可以用来支付服务费、购买虚拟资产，在 BNB 的生态圈里面当做是货币来流通。那我们现在看到的 BNB 呢，目前有1.37亿多万颗，是有比他们当初发行的2亿颗还要少。那这是什么原因呢？这里我们可以稍微来讲一下什么是平台币的销毁机制。普遍来说，现在市场上面比较优质的交易所出的平台币呢，都有所谓的销毁机制。那它的目的也非常的简单，就是让这个平台币的价值呢越来越高。币安为了想要让这个生态链越来越值钱，让大家都想来加入 BNB 这个科技园区，所以他们当年也导入了一种非常独特的销毁机制。简单来说呢，就是他们会定期把一部分的 BNB 永久销毁，让市场上面的总流通数呢越来越少。这个就跟我们现在用的法币有很大的不同。目前世界各地的政府呢都一直在不断的印法币，所以说我们手上持有的美元、人民币或者台币呢每天都在贬值，因为他们的流通数一直在增加。但是呢，因为在 Web3 上面可以把政治贪腐还有浪费降到最低，而且也完全没有什么所谓的社会福利，所以在这个生态链上面的资产呢可以做到赚钱的同时也进行有纪律的销毁，来让这个平台币越来越值钱。其实你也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间公司，它每赚到一笔钱呢就会把一部分拿去回购股票，那回购回来的股票呢再把它去烧掉，是同样的
的概念。那币安在一开始的白皮书里面也就有提到过，他们会一直持续的销毁边币，直到最后的2亿颗呢降到剩下的1亿颗为止。一开始币安是用每一季度的利润的20%去回购并销毁边币，后来到了2021年呢，这个机制升级成为了一个自动销毁的机制。边币 Foundation 会根据边币的价格跟季度内产生的区块链数量，也就是整个生态的活跃程度来计算销毁的数量。那这样做的好处就是透明，任何人在链上都可以查到这个销毁的记录，也不需要去靠消息平台说他们自己做了些什么。而且边币券呢还有另外一个小机制，叫做实时销毁 （Real Time Burn）， 也就是说，每当有人在边币券上面用边币去支付 gas 费的时候，系统会自动销毁一部分的手续费，所以才会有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个边币价格在不断的创新高。如果需求持续增长，然后供给变少的话呢，那价格自然就会被推上去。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边币券呢，其实已经是全世界第3大公链，仅次于以太坊跟索罗纳。除此之外呢，币安对于边币的持有者，他们有3种奖励的方式 ：Launch Pool、Mega Drop， 还有 Holder 空投。简单来说，就是用户持有边币就可以通过存放资产抵押来获取新代币。那另一方面呢，在边币生态系统蓬勃发展之外，今年推动边币成长的关键因素也离不开机构的采用。像我们可以看到，华尔街投资人呢大量的买入比特币、以太坊的现货，还有像是 Strategy、Bitmain 等 DET 公司，推动了相应的资产成长。边币也被不同的上市公司、大型的机构纳入资产储备，甚至还有一些中亚的国家也宣布将边币纳入为国家的战略储备。那这些发展呢，也都成为今年边币表现的这个关键推手。OK， 那我们再来讲一下投资边币的风险。首先第一个当然就是监管的风险，毕竟币安呢是全世界第1大交易所，那树大招风，现在各国政府呢都开始要加强监管合规，他们下手的第一刀通常就是从最大的那个交易所开始。当然边币跟全世界各国的政府的关系都还算是蛮好的，像之前边币被美国政府罚钱，然后 CZ 去坐牢，但是呢在前几天 CZ 又收到川普完整的无条件特赦，所以之后也不排除其他国家对边币实施的这个合规的压力，这些都有可能会影响边币价格的波动。其实现在投资边币呢，也就是等同于直接投资币安的概念，因为币安不是一家传统的上市公司，我相信他们也有这个资源可以去走一个这个完整的上市流程，但是呢也完全没有必要了。那第二个最大的风险呢，就是潜在中心化的风险，毕竟边币的生态系统呢跟币安的关系是非常紧密的，对于它的运作比较中心化的讨论呢仍然存在。那我自己认为最大的风险当然就是对于币安交易所的高度关联性。关于币安交易所的所有正面消息当然都会有助于币价，但是反过来说呢，负面消息也会对币价产生影响。然后就是边币这个代币呢，它也是波动极高，不管是在熊市还是牛市呢，它的波动都非常的高，所以我们也要小心。那最后我们再来总结一下 BNB 这个 token 的价值呢，基本上就代表着整个市场对于币安交易所还有边币生态链的一个期待。你很难去用一个传统的上市公司的估值模型去推理边币应该有的合理的价格。那目前边币的市值呢，大概是1300亿美元，那这样的市值在美股大概就跟 Spotify 这种公司差不多。但是呢，边币没有现金流，也没有可以预测的收益，它的价格呢主要来源于边币的使用需求加上币安的这个销毁机制，最后呢就是市场的这个预期心理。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传统金融的投资人呢是完全不会碰平台币的，因为有太多的不确定性，还有这个中心化的风险。好了，那么以上的内容希望有让你更认识到边币还有它背后的整个发展历史跟上涨的原因。那至于你要不要投资呢，都是你个人的选择，我只是在这儿分享资讯而已。那最后，如果你想要投资加密货币的话，我自己目前个人是比较常在用币安交易所的，毕竟他们是全球最大的交易所，我觉得对于资产的安全还有用户的保障呢都算是比较好的。而且币安最近呢也出了一个全新的入金方式，用户可以直接使用法币来进行入金。那么如果你还没有币安交易所的账户，可以点击我视频下方简介处展开按钮，在里面找到币安交易所的注册链接，复制到浏览器打开。那我这里呢就来到了币安的官网，我们直接点击注册。在这里我们可以使用邮箱或者手机号码来进行注册。邮箱的话呢，建议大家使用海外的邮箱，比如说 Outlook、Gmail 都可以。手机号码的中国大陆的手机号也是可以进行注册的。可以看到它这里是涵盖了中国加86的区号的。那这里呢，我就以邮箱来进行演示一下。在这里输入进我们的邮箱，勾选同意之后点击继续，验证一下。这个时候币安就会向我们的邮箱发送一封验证码，我们回到邮箱查看一下，然后把它输入进来。这个时候我们就来到了创建密码的部分，根据它的要求创建一个8个字符以上，至少包含1个数字和1个大写字母的密码。继续。这个时候我们的账户就注册成功了。它首先会问我们您是否有邀请人，这里我们一定要选择有，然后在下方的邀请 ID 这里，如果你是使用我的链接进来的，这里会自动填写上20大写的 BACK， 如果没有的话呢，大家可以手动的去填写一下。使用20大写的 BACK 这个邀请码进行注册的话呢，可以让我们在后续的交易中永久享受20%的手续费优惠，大家千万不要错过这个福利。好，接下来我们点击下一步。这样的话，我们的币安账户就注册成功了，我们就可以去下载币安交易所的 APP 进行登录，按照要求完成基本的身份认证和安全设置，就可以去自由的使用币安的各种交易功能了。好了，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今天就到这里，拜拜。